媳妇，媳妇，我听村民说啊，今年的板栗有人来收购了。真的？昨天晚上吹好大的风，我们一起去板栗那里看一下熟了没有吧？可以啊，这么早就有人收了吗？今年？是啊，你猜价格多少？多少钱？好像5块钱一斤呢。这么贵啊？是啊，都没想到今年价格一开始就那么贵。那我们赶紧去看一下。是的，今天啊，我看到他们好多都在开始打板栗了，因为啊，昨天晚上下了很大的风，村民说啊，好多都掉到了地上。我们现在也过这边来看一下，前面这一片也是板栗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。啊，这些呢就是柿子了。我们前面这里的村民有一片大秋甜柿，就是直接摘下来就可以吃的甜柿子。哦，这个也长得好好哦。是的，这也是3年前嫁接的吧？现在嫁接好了之后啊，也开始挂果了。这边呢有好多的板栗，以前这一片全部都是板栗，后来村民呢都开始把它嫁接成这个甜柿子了。走吧走吧，去那边看。啊，看看前面这一片板栗啊，也是好多啊。哇，地上都掉好多哦。看这些直接在树上都已经开了，这个成熟了，明天全部都来打掉它了。哇，这里好多，捡一点。是啊，你看，这些呢全部都是已经熟透了。啊，走走走，进里面看一下。好。啊，你看这些呢是有2个品种的，啊，这些呢是一个品种，这边呢是一个早熟一点的品种，所以它呀就会熟得快一点。地上掉了好多。啊，看看这些呢，都是几十年的老树板栗了。哇，看看这些，地上都掉了好多了。哇塞，看看这个，哇，地上全都是。这个掉下来的直接就掉出来了。哇，这里有一颗，这里有一颗啊，这个都已经坏掉了。啊，这里有，这打开一个看一下。太吹风了吧？刮风下雨的，来来来，丢进来。看这边呢都是几十年的老树果，大家看到这些啊，都是有30、40年了。这一棵的品种就不一样了。对。媳妇，你看这一棵呢？要迟一点。是的，这一棵它现在都还没有黑，上面那些呢，这一棵啊就有点黑，已经开裂了。像这样一棵呢，还要长个半个月左右。哇，我们来这边看一下。大家现在看到这一棵啊，我估计有100斤左右。把这个壳把它打下来之后呢，要放到家里放2天之后，它就会撑开了。这样呢，再用一个锤子、一个夹子啊，就可以把这个板栗把它给夹出来了。啊，上面好多啊！明天可以拿棍子来打了。是的，去砍一根长长的竹子，把它打到地上就可以了。啊，这边这些啊都好多啊！今年的板栗长得好好哦。啊，看看这个，嘿嘿，来，我们把这个打开，这些呢就是在树上自然成熟的了。哎呦，好不容易有一个都坏了。现在打开的好多都坏了，因为那个虫子呢，它会进去吃。你看地上都掉了好多。看这些，都是掉到地上的，这个也都掉到地上了。以前我记得小的时候啊，刮大风过后啊，我们就会来到这个板栗的园子，到处呢就去找板栗。哇，这颗好大啊！外面都是刺，但是它板栗里面呢就特别的光滑了。哎，这里有一包，这有一包马上就要开裂了。这个板栗啊特别要小心，因为它的刺很多啊。对。啊，扒开来看一下。随便弄一下就这么多了。哇，徒手剥板栗，你看我这媳妇多厉害啊！真的是胆子大呀，敢徒手剥板栗的。啊，这一颗不错啊，这一颗。好大一颗。来，漂亮。漂亮。挺好的。个子好大。
这里呢全部打完啊，大概是有200-300斤左右吧。那现在呢，第一批的板栗啊就可以卖到5块钱啊，感觉还是挺贵的。往年呢都没有那么贵，往年是3-4块钱一斤。哇，现在好多都掉到了地上了，看这些都是掉到地上了。哇，这个好啊，这个是挺好的，但是呢一定要小心一点，因为这个板栗的外壳啊全部都是刺。哇，你看，随手就这么多。尝一下这个板栗，味道咋样吧？嘿嘿。看我媳妇啊，在地上啊都摘到了好多啊。来，我们尝一下今年的板栗吧。你看，现在都很黑了。我们前几天来尝的时候啊，前几天呢它就是还很白这个壳，但是现在已经很黑了。啊，特别的脆，大家看一下。金黄色的哟。现在呢已经是特别的脆了。明天再来打吧。现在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板栗啊都已经熟透了。很多村民呢现在都出到地上，把被风吹落下来的就摘回家。呵呵，挺好吃的。看我们大山里就是好啊，一有板栗，又有脆甜柿子，哇，一年四季呢都有吃不完的水果，感觉真的是太好了。是的。我们身边这一片呢，就是重新嫁接的太丘甜柿，这个柿子呢就可以卖到10几块钱一斤。那我们家这个板栗呢，也可以卖到5块钱一斤，便宜的时候啊就是3-4块钱一斤。今年的价格还是挺不错的，陆陆续续啊都有村民开始打板栗了。我们也要挑选一个时候过来打板栗。再不打呀，被风儿吹掉了。给虫子吃完了。我们这边啊到处都是水果，现在板栗又成熟了，再过1个月啊，这个满山遍野的柿子又开始成熟了。到时候呢，也是一天忙到晚了。感觉啊，做农民也挺好的，不仅有的吃，还可以挣钱，是吧？好了，我们明天开始打板栗了啊！我们这个视频就先到这里吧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点赞还有订阅哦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回家做饭喽。